好，我们要先拍个影片哈，就是测试那个怎么讲？测试游戏会不会侦测这个？哈，侦测我们的脚本啊，6.6版本的啊，这是目前付费脚本最多功能的这样。然后它会持续自动锁定更新，就是它会一直不断的变化内建名称、内存，一直不断的刷新这样。好，这是防伪侦测效果的。当然啦，我们可以选择有机嘛。然后假设我们选择盖亚好了，然后呢，现在已经通过了侦测吧。然后呢，你看哦，这边也会一直不断的变化，有没有？这边会一直不断的变化，啊，这边的那个名称也会一直不断的变化。然后呢，这个游戏开起来，好。当我按下0的时候，它就会跳回来，但是它是一样继续侦测，可是呢，它没有做到侦测效果，这样，好，然后呢是没有被侦测的，这样，到目前为止是没有被侦测啦，那就是侦测到现在这样，确定是稳定的6.6防侦测效果。